在请出。哎、欸，我怎么长这么好看啊？因为粉膜很多啊。没有啊，可是你还不是一样。我哪有？我们去买吃的啊。好陡哦。你要两间都去吗？好啊。这间叫什么啊？像是这种什么汽水，还是什么果汁的？我平常都喝可乐吗？果汁？有时候喝这个啦，这个还蛮好喝的。果汁？对啊。我们最常喝的就是这个牌子吧？啊，还有这个，这个早上都要喝。你是说有饱足感是吗？对啊。到底为什么会有饱足感？豆浆很容易有饱足感。他们缅甸的那个便利超商好小间，但他们种类其实还蛮多的。嗯。现在要去另外一间叫做 ABC， 就是我们家旁边的一条路啊，然后就是一个小的市场。不知道会不会被人家以为我是什么明星啊？应该是不会啦。看一下有没有我们最爱的芭乐汁，我们都会来这边买芭乐。买不到。有哎、欸。啊？哪里？对啊，这个很好喝。你在买吗？多买一点。这超好喝的。你上次不是把它扫光吗？对啊。这个真的很好喝。然后做 ABC Mart 是比较。少东西吧。嗯，啊，好冰哦，好难。好，反正我来这边我都是吃辛拉面吧。这个泡面都多少钱啊？这个我妈妈是泰国的啊，她一包卖200块缅币，是多少钱？4块。如果你真的穷到要死，你可以每天吃一包这个。真的。然后这个好像是马来西亚的吧，我记得。说什么？这多少钱？哎、欸，这个也4块，这里的泡面都一包4块钱。这里有点想要买茶叶。哦，对啦，是他们的那个名产。来缅甸玩都会吃这个。这个吗？虽然不好吃。这个上次我不是吃过，它很酸。这个我有吃过吗？有啊，我们上次跟那个走路吃那个啊，那缅甸当地的小吃、茶叶吧，这个是、对啊，茶叶、土豆跟虾子，然后混在一起吃吧。嗯，对。啊，我没有带钱包出来。你没有带钱包出来，怎么敢在这种街上鬼混啊？哎、欸，我在忘记带钱包出来。等一下，你看多少钱？这个600块钱，600是台币12块。然后我们要去买我们的晚餐了，因为跟我来的这几个人呢，大家都吃素。吃素怎么了？就是我吃肉啊，我不吃菜的。哎、欸，我们家是在这栋3楼，这个，哎、欸，我还是第一次走在这哎，因为你在晚上再不出来啊。对啊，啊，你们都出来都是我运动时间呐、啊。就因为像是我们就是很喜欢探索文化跟在地生活。现在都宅在家里。对啊。很会讲。哎、欸，那我在想我要去吃什么？你又要买鱼吗？去吃那家。你平常吃是炒饭还是鱼？它是一个在地的餐厅，然后它有炒饭、咖喱什么的，然后有一个是什么 BBQ 的东西。好啦，就是吃这间啦。哪间？叫做 Lucky
Lucky Star BBQ、oh. 就在我们家大概走20步就到了吧。好了，可以吃。叫 Lucky Star Barbecue and Restaurant。然后反正呢，我平常下班都在那边点东西吃。你不是都叫那个吗？外送吗？有时候下班也会太饿，等不了外送。然后平常都点炒饭，因为其他我真的看不懂他缅甸舞在写什么。